大家看，前段时间教大家修剪的这一颗栀子花呢，现在已经长了很多的这个新芽出来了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把旁边的这些枝条给它剪掉了。之前保留这些枝条，就是为了避免修剪后导致这个枝条没有正常的能吸水上来，导致枯萎。所以说这个时候长新芽了，我们就可以把它剪掉。当然了，剪掉之后，我们接下来就是要及时给它补肥，因为在我们南方呢，这个气候还是比较暖的，所以说给它施点肥是非常有必要的。我们这个时候施肥呢，可以给它使用一些速效复合肥，因为速效复合肥的话，它的肥效比较快，也准备入冬了。如果说这个时候呢，这个枝条长不出来，长得不够粗壮，那么到了明年开春也是会影响到它的开花数量的。当然了，如果是在北方气温比较冷的话，就不建议大家给它施肥了。而且呢，我们用这种复合肥，它的营养成分也比较全面，这个是荷兰进口的速效复合肥，而且是家里面的所有花都可以用的。如果说这个时候大家的栀子花没有修剪的话呢，我就不建议大家去修剪了，因为这个时候这个气温已经开始慢慢下降，对它的长新芽是不太友好的。因为我这颗之前长得比较凌乱，所以说呢，我给它修剪了一次。好了，这期就分享到这里，下期见。